无锅鱼全世界共有100多种，其中可以当作养殖对象约有20种。无锅鱼对于病害的抵抗力及环境的适应力很强，又属于杂食性，所以很容易饲养。无锅鱼成长快速，肉质嫩且无暗刺，较能被一般消费者所接受。因此，无锅鱼不但是目前台湾主要淡水养殖鱼类之一，也是世界水产业的重点科研培养的养殖鱼类，且被誉为未来动物性蛋白质的主要来源之一。全球有90个以上的国家养殖无锅鱼，台湾不只供应内需，还有出口。但因近年来气候变迁所造成急剧气候变化，已对养殖生物造成甚大的生理紧迫。以无锅鱼为例，其最适生长水温25到28度 C， 当冬季水温降至20度 C 以下时，摄食减缓或停止，成长停滞，甚至因寒流来袭，使水温下降至13度 C 以下的低温，使鱼体衰弱死亡。2016年1月23日寒流，造成养殖无锅鱼损失为历年来之最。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水产试验所利用无锅鱼 TSR 品系与候选种鱼配对，选择所要留种之子代或继续配对选育。分子选育是目前较受各先进国家所利用接受的方法，用来选拔优秀鱼种。透过有系统的建立种鱼及其家谱，辅以分子标志辅助育种平台之分析鉴定，建立适应较低水温无锅鱼青鱼群，再扩大品种优良的种鱼的族群数量，以作为商业用种鱼，提升育种效率及改良培育现有养殖品种。水试所所选育之耐较低温无锅鱼品系，可于10度 C 水温环境适应较长时间，维持生理恒定，以建立适应较低水温无锅鱼青鱼群，再扩大品种优良的种鱼的族群数量，以作为商业用种鱼。